您好，来买鸡蛋呢。鸡蛋了，跑了20里地来买了，跑20里地过来呢。跑都去啊。抢手的鸡蛋究竟有啥特别之处？哎呦，这区别那么大呢！看看，这是咱们家鸡下的蛋。对，鸡蛋供不应求，为啥求助农户却高兴不起来？全是少了，你光喂粮食不下蛋，它不是少了吗？乡土专家紧盯鸡的粪便到底有何用意？这是在看什么呀，老师？深夜到访鸡舍，为何听到了鸡的呼噜声？敬请收看本期田间示范秀：蛋鸡为啥不产蛋？帮扶规则介绍，在每期节目中，栏目组接到农户的求助后，就近寻找乡土专家，帮求助农户找到问题发生的原因并加以解决。本次帮扶即宣告成功。根据气象台显示，今天天气晴。今天最低温度零下7摄氏度，最高温度0摄氏度。当前气温零下1摄氏度。他叫程德发，67岁，今年是他养鸡的第6个年头。为了养好鸡、卖好蛋，他花了不少心思。每天早晨天刚刚亮，他就去附近捞一些鱼虫子给鸡吃。他认为鱼虫子营养价值高，用这个喂鸡产的蛋，蛋黄颜色漂亮，所以很多人都爱买他的鸡蛋。供不应求本来是件好事儿，但程德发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。求助农户程德发，天津市西青区人，散养蛋鸡600只左右。求助问题：蛋鸡产蛋率低。哎呦，大叔啊，这桶挺沉的吧？我沉的告诉你，那个桶里装的什么呀？虫子，鱼虫子喂鸡的鱼虫啊！啊这个能喂鸡呀？啊，这喂鸡好，啊！鱼吃的老的嘛哎，我还是头一次听说。啊，鱼吃的有鸡玩玩。哦，这是您养鸡的地方是吧？对，鸡呢？在屋了，没见着啊？它在屋了，怎么不放出来呢？这不还没喂了吗？哦，您都什么时候喂鸡啊？应该9月多喂，今儿有事出去了，晚了，哦，那鸡现在还没吃食呢，是还吧？没吃食了。哎呀，咱放鱼虫子不是行了吗？您是怎么知道这个鸡要喂鱼虫的呀？咱们养年头多嘛，哦，他有时候喂嘛好啊，他慢慢找经验嘛。他这玩意儿啊，喂出来以后啊，它质量好。嗯，那他下的鸡蛋通红啊，一开4圈了，这边光打着喂个小鱼去卖钱。到以后人们说咱喂个鸡不行吗？怎么着？才开始喂鸡，一喂鸡呢，下鸡蛋呢通红啊，一干一卖去，人家不敢吃啊。有一模啊，人家弄走了给送回来了，说俺这鸡蛋呢吃不得。我说总是说话说长了，我说总吃不得呢。你这玩意儿忒红了，我说嗨。我红了，这不是喂别的玩意儿啊，咱这上水桶啊，正有这么2桶。我说你看我喂的嘛玩意儿？他一看这鱼虫子，一看哦，这还活了，全打的，一看还搁手还活嘣嘣蹦了，好人底下走了，还挺好。啊，你要咱就打咱看看啊啊，咱叫他们大伙看看这个鸡蛋有什么区别啊？咱这个黄子看看。是红色的，你看，咱打别人再看看。哦，家里也有别的蛋是吧？啊，你看啊。哎呦，这区别那么大呢！啊，你看看，这是咱们家鸡下的蛋。对，这蛋黄是颜色偏红的。对对对，红啊。普通的蛋，这是普通鸡蛋，它是黄色。黄色的。那这就相当于今天鸡吃的第1顿饭了，是吧？啊，对。您饿着这些鸡了，今天。饿着可不，嗨，这干活干的。哦，那您这时间喂料也不固定哈？不固定，应该这边是固定点儿。嗯，有时候出去有点嘛活嘛，你总了来你不给干去啊？嗯，一干耽误了，坏了。这每个料盒要放多少呀？这走鸡这个就嘛吧，不就行，这玩意儿。料盒里有料就行，是吗？对。这6年来一直这样喂鸡吗？啊，都这样喂啊？对。都喂上就行了哈。啊，我感觉程大叔就是很乐观，心态很好。你看鸡舍里的活从早到晚都是他一个人忙活。别看他67岁了，我感觉干起活来非常有劲头。
那咱把鸡给放出来吧。啊，开门出来了。这些鸡得饿坏了吧？你看，你看，看，都冲出来了。这是什么鸡呀？这叫嘛呀？这罗曼灰是嘛？罗曼灰啊，可能是这那玩意儿，咱也嘛也闹不清。人家说是嘛，咱就是嘛呗，咱也不懂的，咱也不明白，对吧？罗曼灰是目前市面上较受欢迎的蛋鸡品种，抗病力强。散养情况下，高峰期产蛋率可以达到80%，一般130日龄左右开产，550至600日龄淘汰。大爷，您这是养了多少只鸡啊500、600只鸡。500-600只啊，一直都是这个数量吗？原来养多，原来也养多少？原来2000只鸡了。那为什么现在喂那么少了？嗨，哎，家里老伴说妈，你别养了，少养点吧，也不好弄。他给我卖2000来只鸡。让老伴儿给卖了呀？啊，那您舍得卖呀？哪舍得卖？那还卖？卖怎么弄了？他给叫好茬来逮鸡了，我怎么弄？他卖了，一趟。一个累啊，一个嫌不挣钱。有的打鱼虫子，有的还要推磨、喂鸡、拾鸡蛋，哎呦，几个什么乱七八糟，哎呀，他们嫌你快事儿不溜啥，别干了。我说不干走马骑呢，就是得让我蹲着。这把岁数了不走对吧？你把你挣干嘛没想不收了也不行对吧？干嘛想这想法想着辛苦，你不嫌辛苦，你怎么挣钱呢？但是自从卖了鸡，他的鸡蛋供不应求后，他才注意到鸡产蛋率低。哎，这样。这个蛋还是热乎的呢。啊，小下的鸡蛋还不热乎呢。您一天捡几次蛋呀？捡3回啊。捡3回，一天能捡多少呀？这个啊，这是一次捡的哈。啊，就今儿的，今儿的蛋也就是150个吧。您估着有150个。现在天凉啊，下少点了，20多斤吧，这一天。要不咱数数？数吧，我数我的，你数你的啊。哦，行，那咱分开数啊。3、4、136个，136个，对吧？啊，他几乎这个蛋的上午就差不多了，到下午就少了，没那些。下午再捡就没多少啊，没多少啊。正常该是多少？400来个蛋。那这差太多了。对啊。那现在这个产蛋少了，对您影响大吗？总不大呢，没有收入了，可不大。咱赚的就少了。对，赚的少了。你光喂粮食它不下蛋，它不是少了吗？这个账您算过吗？算过。你比如说以前咱这个产蛋要是多的话，能挣多少呀？你要产蛋多的话，一天你要达到30多斤，它不是可以闹180了？多少钱一斤啊？10块钱一斤呢。10块钱一斤，30多斤那就是300块钱，是吧？你现在关键是一个嘛呢？玉米太贵了。玉米1块4一斤。豆粕2块钱一斤，一袋子2块钱。那前原来是多少钱？原来玉米钱1块0几分。差好多毛钱了。这个钱不让他给占走了。不是对吧？真特殊今年。您这一天现在能赚多少钱呀？现在就这个情况。持平吧。持平啊。就不赚钱了是吧？对，就持平。咱这不就白忙活了吗？可不。程德发一直采用的是散养模式，这是一种可以让鸡在指定的环境中自由活动的养殖方式。他引进的是60日龄的鸡苗，目前这批鸡将近400日龄，这个阶段的鸡产蛋率正常应该在60%至70%，600只鸡一天应该产蛋360到420枚左右，可实际产蛋率却还不到30%，少了1半多。程德发并不怕付出辛苦，只是苦于始终找不到产蛋率低的原因。买鸡蛋了，哎，好了，刚来了。你好，来买鸡蛋呢。买鸡蛋了。啊，要买多少的？我来1箱，1个月就吃1箱。1箱，啊，1箱是
那么小的一个箱子，我以为是大这箱箱子呢。 10斤呢，跑了20里地来买的，跑20里地过来呢。俺都去啊。它这个蛋怎么样啊？鸡蛋黄都是红的。嗯。鸡蛋供不应求，既让他得意，更让他头疼。产蛋率跟不上，自己干出力不挣钱。如果一直没什么鸡蛋卖，老客户也要慢慢流失。每天数着捡回来的鸡蛋，他心里很是着急。鸡产蛋率低的问题到底能否解决呢？哎，我给您抓一个看看，原来嘛就是不行，主要这毛色比原来好看。好看了。现在就是按你们那个给我们配的，原来我上刚一开始上那钱儿也能我们凑坏了。这现在达到原来种多了啊，现在都达3斤6、7两了。 3斤半左右，差不多。啊，可不。贝壳粉呢，加到4%。原来那鸡都不行，它黏糊色的老是。状况太好啊了。，这鸡现在，你上次我来的时候看着是吧？确实好多了。就是我看的也是好多了。乡土专家李丽，43岁，天津市津南区人，从事蛋鸡养殖15年，养殖规模10万余。2018年被评为天津市第一批农村创业创新优秀致富带头人，经常组织养殖技术培训和帮扶工作。程大叔，程大叔在家吗？哎，可能不在家吧？不在家应该。现在几点了？没事没事，我和他联系了，是吧应该过一会儿就来了。哦，什么活都是他自己一个人忙。现在都9点多了。嗯，我看那鸡还没放出来呢。是，现在还没喂料呢，估计。我看看，您先看看吧。我看看。我们在等程大叔的时候，李老师就开始观察程大叔的鸡舍，发现了问题。鸡到现在还没放出来。是吧？大叔觉得这天儿冷，尽量不放鸡出来，怕冻着鸡。哦，这2天气温呢确实是低，是。但是到这个点儿的话，9点多了，鸡应该早就把它喂完了。嗯。你看看现在鸡，可能大叔啊不拿这当回事儿。他不是，他对这鸡可宝贝了呢。是吧？嗯。按说要认真的话，应该是这个点儿，应该是把鸡，应该早就喂完了。这要是不放鸡，影响产蛋率不？不喂的话，那肯定是不行。你都9点多了，你能不喂鸡吗？我看你状况，鸡不像吃过食的样子。嗯。散养鸡一般每天饲喂2次，上午7点到8点喂1次，下午3点到4点喂1次。饲喂时间稳定，才能及时给鸡补充所需的营养。哎，程大叔，哎，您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哎呦，我帮您，您干嘛去了？我来帮忙吧。哎呦，行吧，大爷，打虫子去了。好，我给开下门。陈爸，陈爸，慢点。哎，程大叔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给您请来的专家，李丽老老师啊，这是咱程大叔啊，让老师给咱看看。哎，好了，行吧？行。这是您刚提回来的啊？对，咱没记。我帮您，这挺沉的。来，我来吧，程大爷。哎呦，这个沉了。看看您每天都是怎么喂的这个？哎，好嘞。这是饲料库吗？对。啊。哎呦。好嘞。哦。我看这个，这是您提回来的石子儿啊。啊。这是在哪弄的这种青石子儿？嗨，这不哪有哪弄去吗？您就喂这个吗？啊。喂石子儿啊，就是在没有钙源的补充的情况下，是可以的。如果把它撒在外边，然后让它自由的采食，这个应该还是没问题的。但是你把它加到饲料里边，做一个常规的补充钙的一个来源，它可能就差多了。因为这个青石子儿啊，鸡吃了以后，钙的转化呢不算太好。钙是鸡体内最重要的矿物元素，也是构成鸡蛋蛋壳的主要成分。给鸡补钙是一个很关键的环节，直接影响产蛋质量。这是什么豆粕？豆粕，您就加多少啊，大爷？嗨，我拿舀子量啊，就随便这舀点就算了啊。大叔就凭感觉来。对，凭感觉来。程大爷觉得这些东西都无所谓，感觉就是把鸡喂饱了就行了。
因为他干了5、6年了，总是认为这个东西还很自然、很随意的，可能就养养就行了，实际上完全不是这么回事。就是因为这样简单的一个想法，所以说造成好多的散养之户，他养的时候呢不太成功。玉米渣、豆壳、石子儿，对，加些鱼虫，加鱼虫子，这是好玩。这个按什么比例加？这个也是随意加，随意加了，你如果加了。哦，鱼虫子对鸡蛋的品质应该有一个提升，尤其是对蛋黄，因为这个鱼虫是一个很好的动物性的蛋白质饲料，尤其是鲜鱼虫。动物性蛋白饲料呢，对鸡的蛋黄颜色比较略微的发红，给人一种就是说感觉特别肥。鱼虫是一种浮游动物，不仅富含蛋白质，还含有一种天然色素虾青素，可以使蛋黄颜色更艳，看起来更红。蛋黄颜色深浅不同，其营养价值基本差不多。再一个，您没有加什么维生素啊、微量元素的吗？没有。每天喂几次啊？也有喂3回，也有喂2回的时候。现在都9点半了，您才刚开始。今儿晚了，今儿是吧？今天又忙了是吧？今儿忙了，早起了出去了。对，还有别的工作呢？哎呦，到时候捞鱼虫子嘛。哦，您这一顿的话，给他加多少这饲料？这饲料啊，拌多少？50来斤吧。50来斤。我看到程大爷在配饲料的时候呢，根本就没有一个好的配方，然后自己随意的用那个舀子，这样蒯了几下，那样舀了几下，就把它倒在一起，给它搅拌了，好歹搅拌了一下，就拿去喂鸡了。这个鸡的营养肯定不全面。王小妹，给你来个衣服，一会儿咱跟着程大爷咱进鸡舍去看看东西，起到防护作用哈。嗯，对。这要开始放鸡出来尿了哈。哇，对。哎，都出来了。鸡是饿坏了。你看，都冲出来吃啊。大爷，哎，您喂鸡的这个时间呢，太晚了。对，晚点了。对，你看鸡饿的。程大爷啊，这羽毛都没有了。现在脱毛的现象比较严重。对。还真是。脱毛。哎呀，这个毛缺毛嘛，咱弄不清了。有那个鸡嘛，你看这些散养鸡的嘛，我都去看去了。有那个鸡从小鸡来嘛事，顶到淘汰还嘛事。有那个半截上都秃毛了，不知缺什么，缺嘛营养咱弄不清。这个跟您的这个配的饲料营养有关系。这个啊，营养成分不全。再一个，您没有加什么维生素啊、微量元素的吗？没有，就是因为它的饲料当中没有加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它的鸡呢毛色特别差，还有掉毛的现象特别严重。维生素对鸡维持生命、机体的正常发育和健康都是非常重要的。充足的维生素可以促进钙等其他饲料中营养元素的吸收。如果吸取的维生素不足，会导致鸡的毛色差、脱毛等现象，甚至生产性能也会下降，影响产蛋率。这些啊，用4%的预混料就可以给它补充够了。哦，行。所以说呢，这一块您一定要注意咱这个饲料营养的这个搭配合理。预混料是由各种维生素、微量元素、氨基酸等均匀混合后的饲料。虽然用量非常小，但它却是鸡生长发育和正常生产所必不可少的。咱喂鱼虫，我觉得特有营养。鱼虫子，所以别的地方没喂过。鱼虫啊，是这个动物性蛋白饲料啊，对，10%左右，也就可以。100斤搁10就行。对，也就差不多了。哦，我一顿有时候搁好10斤呢。您说这营养不均衡啊，就在这儿了。我刚才观察了一下，饲料配比营养方面可能稍微差了一些。对，都得按比例来。对，哪用比例？不是拿手和得了。加多少啊，大爷？嗨，我拿腰子量嘛。大叔就凭感觉来。对，这是好玩。这个按什么比例加？也是随意加。随意加了，你如果加了。因为饲料的配方呢，没有按科学配比，营养成分呢不充足，鸡呢
没有产生足够的营养，所以说它鸡的产蛋率也相对来说的低。那我给您出一个配方啊，您要严格的按照咱这个饲料配合标准，去给它添加，按比例来。对，这样配出来的饲料呢，营养比较全面，可以保证鸡的这个营养需求。李丽之所以对鸡饲料的投喂这么了解，是因为她在养鸡之前一直从事的是饲料销售的工作，她经常与养殖户了解使用情况，自己养鸡之后就更加清楚，饲料是否合理对鸡有着非常重要的影响。大爷，哎，您看刚才咱投料很快就吃完了，吃光了啊，吃光了。明显呢，咱现在投的这个喂的这个料的量啊不够，有点不够。哦，那每次喂多少呢？每次40-50斤吧。2对的话才喂到100斤啊。那600只鸡，一只鸡还不到2两料了。对，那喂的太少了。老师，正常这个喂料该喂多少呀？应该每只鸡应该在2两3左右。那每天啊，600只鸡喂到140-150斤。还可以，差不多了。对，差不多。哦，老师啊，这个喂料少了影响产蛋率不？那肯定的。啊，现在气温特别低，本来就是它消耗的能量特别多，然后你再给它的补充的这个饲料再少，对，所以说它鸡怎么会产蛋呢？对，维持它生命就不错了。它根本就没有这个多余的这个营养去产生一枚鸡蛋。所以大爷，您这个投喂的这个量一定要注意，给它充足的饲料。让它给它足够的营养补充。600只散养鸡一般一天需要饲喂150斤左右的饲料，这样可以满足每只鸡每天0.25斤左右的饲料需求。饲料充足，才能补充鸡日常生活和生产所需的营养。咱到鸡舍里边去看看。来吧，看看吧。行。哇，你看里边这空气。散养鸡白天都会在鸡舍外自由活动，晚上回到鸡舍休息，一天要在鸡舍里待12个小时以上。大爷，这地上多长时间没清过粪了？这个我感觉10天得超过了，没有清过粪。你看这地上的粪，对，忒多了。你看我没清，太湿了。你看脚底下，对，都是粪。鸡舍的内部环境太差，条件也特别的简陋。这是您家喂鸡的饮水的地儿是吧？啊，对。您这个现在咱这个喝水的地儿设计的有点问题，下面都是坑，说明完事以后这个水线呢可能就漏水啊。对，有漏水的，是吧？对。您看这儿比较明显的地儿啊，那还往下滴的水了啊，它漏水啊，那都是水。还真是，这些坑都是水滴出来的。对呀，它漏在下面水以后呢，鸡来回踩踏，就形成了一个坑。这个下边应该设一个接水的装置。那个水线呢，放在这个鸡舍的中间，本来面积不大，漏了水以后，鸡来回在里踩踏，加上鸡粪搅拌在一起，那你想想，刺鼻的气味，那鸡在里边那肯定很难受。给鸡提供良好的生活环境是把鸡养好的基础，否则饲养管理稍有不慎，鸡就会得病。那承德发养的鸡情况又是如何呢？这里边这个鸡的状态不算太好，甚至有的鸡呢在鸡舍里边，外边已经喂上鸡了，但是有的在鸡舍里边溜边，不愿意吃食，有那厌食症的表现。它不去吃料，不能正常的这个吸收营养，那肯定不会产蛋。这是在看什么呀，老师？通过仔细观察鸡的这个精神状态呀，地上的粪便呢，感觉着它的鸡已经发生病情了。乡土专家在鸡粪中到底发现了什么？您看这个粪便，对吧？哎，深夜中的鸡舍里为何传来了呼噜声？听到了吗？呼噜呼噜的声音。求助农户为啥对乡土专家赞不绝口？他真有那些想法，你们请专家自己。鸡舍改造能否让求助农户满意？请继续收看本期田间示范秀：蛋鸡为啥不产蛋？
程大爷，哎，您看看这个红便，对对对，对吧？哎，这也有红便，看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觉得可能是有球虫，是吧？人鸡可能是球虫病上来的。球虫病呢，一般表现在鸡粪呢有血便的现象，再有呢跟鱼肠子一样的特别粘稠。鸡球虫病是一种肠道寄生虫病，在环境湿度大时容易发生。球虫病主要是通过病鸡的粪便污染环境传播，病鸡粪便带血，食欲不振，产蛋量也会降低。你看咱屋里边这个环境，下边都是鸡粪，这个应该3、4天就得清理一次。现在这个地上这么多鸡粪，加上这个水线呢漏水，对，黏糊，这地上特别湿滑，对对，然后特别容易滋生这球虫。鸡踩踏在上面以后，它就会侵蚀它的感染，以后就会侵蚀它的肠道，肠道壁出血呢，有可能下出来鸡蛋还会有带血的鸡蛋。捡鸡蛋了吗？还没有了。那您捡鸡蛋，我们看看鸡蛋。有带血的蛋吗，大叔？没有啊。一晚上他喝了一筷子要不得。我帮大叔捡。鸡蛋中会不会有血蛋？李丽的判断是否存在偏差呢？有20斤吗？不到20斤。不到20斤，是吧？哎，程大，您看这个鸡蛋，上面带血的鸡蛋。您看您这还不到20斤鸡蛋里边，我就挑出来好几个带血的鸡蛋。正常的情况下，这个鸡不应该有这个带血的鸡蛋。刚才啊，咱看到那地上有那个红色的粪便然后你看有这么多血蛋，我觉得您这个鸡啊，就是得了球虫病了。老师，是出现带血的鸡蛋就说明是球虫病，还是怎么回事？那也不一定。如果鸡在初产期的时候，可能会下那初产蛋带血。按现在的鸡的日龄，不应该出现这个带血的鸡蛋。现在就是球虫病，它侵蚀它的肠道以后，肠道壁出血，然后才会下带血的鸡蛋。再一个，程大爷，您看您这个鸡蛋的蛋壳有点薄，可能它破了，鸡蛋破了以后，粘在上面的这个蛋黄也粘的特别脏。再有呢，因为鸡它都是一个品种，但是蛋壳的颜色这个比较浅，应该下的正常的鸡蛋的颜色是多少有些粉色，现在接近于发白了，白色。对，这白色的不少呢，你看。对，是吧？说明一个问题，您喂的这个，咱配饲料的时候用的这个青石子不行，它不太容易吸收。程德发用青石子儿给鸡补钙，然而他并不知道这种石子儿基本达不到补钙的目的。鸡补充的钙不足，就会导致蛋壳软薄，颜色也会看起来变淡发白。青石子儿是在哪弄来的？河边拾的。是啊，为什么不买那专用的呢？咱们省点钱喂的。大爷光想着降低成本了，能省点是点。棒子1.5块来，你这不见着不满哪花？那如果说啊，您要不注重饲料营养的话，也不行。那鸡肯定不产蛋。您如果说越不产蛋的情况下，您的饲养成本越高。你想想，一个蛋不下，它还得吃这么多料，对吧？它那饲养成本不就上去了吗？对不对？只有让它多产生鸡蛋，然后呢，您才会有盈利。看出来，程大爷就是想花最小的成本，不去给它更大的投入，就想产出更好的更多的鸡蛋，那是不可能的事儿。虽然李丽发现了喂石子儿的问题，但是程德发却并不完全认同。我的观点是嘛呢？都是石子儿，咱先嘛石子儿不行，对吧？程德发认为他喂的石子儿并没有什么问题。对于程德发的想法，李丽又该如何应对呢？你看看这剩下的这黑色的是不是石粉？做石子儿，做石子儿，新石子儿，石子儿。这个鸡根本就吃不下去。不行，哥们不喂这个了。所以说建议您啊，一定要用那个高钙的那个饲料级的那个石粉，还有或者是那个贝壳粉。我寻思，嗨，人家没买就得弄点收喂吧，不行的味儿，不行，他不吃啊，他真不吃啊，操了一看他上去了。专家说那不行，那个，那你瞎喂那这个。咱再一问他，喂鸡的石子儿是专门的喂鸡，不是说有石子喂鸡，不能事儿上天，咱这才明白。饲喂时间不固定，
饲喂量不足、饲料营养不合理、球虫病，这些都是导致鸡产蛋率低的原因。那除了这些，还会不会有其他的问题出现呢？李丽在程德发的鸡舍内外都进行了仔细查看之后，她认为晚上还要再来一趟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哎，程大爷，您还没关灯了？没有，我哪还没关过灯啊？就这么着着吗？现在都9点半了，您应该得把灯闭了。您是始终不关灯晚上啊？晚上没关过灯啊，老着着。这鸡的话肯定休息不好啊，您不关灯。哦，是这不关灯，在这鸡不好呀。这着着不更好吗？着着，对吧？去程大叔那儿还发现了另一个问题，就是他这个鸡晚上根本就不闭灯，整夜的把灯开着，就是影响鸡的休息，这样呢也会造成鸡的产蛋率下降。这个鸡的光照时间呢，从白天算自然光，然后加上晚上给它补光，应该在15到16个小时的这个光照就可以了。你晚上的话9点多了，你还不闭灯，这个鸡能休息得好吗？咱寻这玩意儿长上灯得了。打个比方说，我大爷，让是您人的话，咱黑白不让您睡觉，您受了吗？对，说不会，你可是哪？咱寻思今儿还养鸡，还是找着吧，你还不是晾它的，对吧？这样呢，您又费着电，然后对鸡的这个状况还不好。那这样晚上开着灯影响产蛋率不？那肯定会受影响。鸡晚上得不到充足的休息，你想想，它能好好给您干活吗？这是我呀，今天下午走的时候，放这儿的这个温度计，你看一看，现在啊，您这屋里边的温度是8度，湿度呢是80度左右。你看，够潮了。温度低，湿度大。这跟这个水线呢，对了，也有一定的关系。我这水箱不能开那是。老师，这个正常标准该是多少呀？应该咱鸡舍的温度在18到23度、22、23度，应该是比较正常。对，这2天呢气温比较低。对，一定要把这个鸡舍注意给它保温，然后在保温的情况之下，还要给它注意通风。对，因为你这屋里边不通风的话，它肯定空气会很差。对，然后再加上你这屋里边湿度大，鸡肯定在里边容易得呼吸道的疾病。一会儿啊，您把这个灯啊给它关掉，然后咱蹲在里边，咱听一听。行，看看有没有异常的声音。行。正常的鸡闭了灯以后，应该里边很安静的，它就不爱动了，这是一个自然现象。鸡静下来以后，你可能就更直观的可以观察到鸡，听到这个鸡有没有这个不一样的这个声音。现在已经静下来了。听到了吗？呼噜呼噜的声音。有，都有。是一种呼噜呼噜的声音。那现在已经确定就是有这个疾病。调查到现在，程德发的鸡产蛋少的原因终于真相大白。不科学的喂养、不良的生活环境使鸡营养不良，还得了病，最终造成下蛋少的结果。李丽认为，程德发的鸡之所以出现各种问题、产蛋率低，根本原因还是由于思想观念没有转变，科学管理的认识不足导致的。所以，李丽决定带他去参观学习一下。刘老师带着我那个程师傅，咱转转看看。咱看看。来，程大爷看看，看看这里边。看鸡舍里边，供稻壳以后是不是挺干燥？挺干燥。它很圆乎了还。啊，对，是吧？以前呢不这事儿知道吗？以前都是土啊。鸡在上边还有一些个粪便嘛的，那人弄的，哎呀，脏啊，黏黏糊糊啊。这不李老师嘛，经常上我家来指导来嘛。他又提供我这个稻壳子嘛的，他告诉我怎么弄，就他都他教给我的。就是好几法。这个稻壳啊，铺上以后啊，一个什么有效的隔离这个下边这个潮气。对。再有呢，这个鸡啊产出这个粪便，然后呢，
拉到稻壳上面，它可以吸收水分。对。然后把这个鸡粪裹起来以后，鸡呢不至于直接的踩到鸡粪上。还没味儿的还。所以说这事儿呢，鸡在上面还有一种起到这个保温的作用。对。所以说它不凉啊。哎，可以有效的减少这个疾病的发生。对。咱这车不是寻着鸡瓜养鸡，谁的不都这么黏黏糊糊的吗？不那事儿。咱这车就说，没通过人家里头介绍，咱不明白，这才明白哦，这玩意儿真好，这是个味儿，相当干净啊，看不见鸡粪呐，这做的好。这棚子现在还有300只左右，我这鸡现在产蛋率能达到60%，现在。是啊。大叔，您看看，这个鸡蛋是不是比咱们家那个干净？干净。啊，干净太多了。对，也光滑这鸡蛋。哦。拿着，没有鸡粪，没有泥哈。我也没有血蛋。这光滑度也有啊。对。滑溜，这多滑溜这个。蛋壳也厚啊。陈大叔，哎，咱要向牛大叔学习。对。回去以后啊，咱一定要对，这管理改变一下，对，改变一下，对吧？对，一定要科学养殖。对，可不。对，人家这多好。想干就干好了。对，想干真的干好了，对吗？要不是光喂料不下蛋，光费事儿。对。走，咱再到那个就为要帮刘大哥那个饲料库里去看看。一喂的时候里边就出来了，这里边有豆粕，玉混料、豆油、维生素，这都按比例配出来的。都是按比例来的。对，那个应该是那个饭锅，他说标准那玩意儿，比如说推1000斤棒子，我搁多少豆粕，搁多少麸皮，搁多少玉混料，他这一拌子成功了。我也是嘛呢，嗨，拿这个腰子量量，鸡给我打个结，也许多点，也许少点，是这个。现在咱来的这块地儿啊，是我们10几年前就在这里养鸡的。这养的。对。现在目前已经就废弃了，不用。对，2005年的时候开始这样。对，因为之前呢我是做饲料原料的，看到人养挺好，所以说我就也没跟家里商量，自己啊进了这么一1000只鸡，状况还行，对，没怎么费劲，就把它养起来了，而且产蛋率呢，当时达到了60%。当时我觉得还可以啊，实际上可能这个鸡啊，当时也出现状况了，也可能是没太在意，自己感觉着养着还行，跟程大爷的想法差不多，也不用刻意去投什么药，所以说呢，就是想的比较简单。好景不长，过了没有多长时间，产蛋率从60%降到了20%左右。嘛原因呢？防疫没有做好。再一个，预防性的这个工作没有做好，后期的管理呢也是没有跟上，到最后呢，赔的是一塌糊涂。由于饲养管理不到位，鸡群出现了各种疾病，产蛋率也急剧下降。养的鸡光吃料不下蛋，我比程大爷的心情还要严重的多。通过咨询其他有经验的养殖户才知道，都是自己管理不当造成的。李丽这才意识到，养鸡并没有自己想的那么简单。从此，她开始学习科学的饲养管理技术，看同行们的发展情况，听专家讲课，然后自己做比较，找原因。经过10多年的不断学习，养鸡规模不断扩大，也从散养变成了规模化养殖。这里也成为了当地农民的田间课堂。这种鸡舍15000只鸡，我们就需要2个人管理，不仅蛋壳干净，而且蛋壳颜色也比较漂亮，对，也好看。大鸡场子，你看你进去以后，10几蛋还都往那一站，咔咔这么结了。程大爷，哎，我们鸡舍怎么样？倍儿好，看见鸡挺好，挺好是吧？别坏事啊，精神头有。哎，程大爷，哎，正好一会儿咱有一个针对散养鸡的一个座谈交流会，哦，您一起啊参加一下。参加好是好，我得喂鸡了。您就放心吧，我已经给您安排好了，您看看。好，谢谢吧，谢谢他们。哎呦呵，哎呦，帮小妹去给您喂鸡了。哎，哎，好嘞，哎，行，谢谢，
哎，好了，方小梅再给您在那里喂鸡啊。行，您就安心的在这儿参加咱的培训会吧啊。行，好。哎，好。我这倒没想到，我一拿他们还给我喂鸡了还。人家怕你鸡活着，人家到点的观念强，不是说拿嘴说的，人做人家做给你看，你多忙不要紧，到点必须得喂。他现在养600只鸡，产蛋率啊上不去，找不到原因。在当地农广校的带动下，李丽经常组织一些养殖户进行养鸡方面的技术交流。每个参会的养殖户都会提出自己的经验和问题，大家在每次交流会上都得到了提升。程大爷学习的劲头非常大，我看到他听别人说的时候呢，听得也非常认真。以前可能是没有听说过的事儿吧，关于养殖方面的，这次在这个培训会上，他都听到了，也看到了一些个别人家是怎么把鸡养好的，对他呢可能有很大的一个刺激。带着他妈的饲料配比，这玩意儿不能胡来，规规矩矩那也能走，人家说多少是多少，人家不是编来的，人家从今年养鸡积累经验，尤其疫苗防疫这块。哪块该怎么做怎么做，做他不得病啊！你不得病，你不是挣钱吗？你跟人讲的好呢，咱听的都是什么道理？都是科学管理。一大早，李丽用车拉来了帮程德发改造的物品，鸡舍改造即将开始。哦，谢谢。自动控制的哦。那个晚上再也不用人工关了，是不关了，直接装上以后。那咱把它装上去，走。走。好嘞，您搭把手，来，走了。进去，咱们把所有的东西全部都往外清。哎，咱们把这个木架也把它拆了吧。都拆了啊，清到外边去得了。哎呦，我这好像肥腿挺大的。大叔当时就不愿意搬，他不舍得，觉得没有必要。我寻思那玩意儿鸡上架就完了，还怎么回事不还？改造之前呢，程大爷可能还有些个犯嘀咕。因为他不知道改造成什么样子。干人去了，咱没跟你公个事儿，因为咱这是不能评价人家，感觉咱就是一般人。啊，你好。通过这回啊，这个人可真不是一般人，他真有那心想帮你，所以这个人是不错。来了以后，多脏的活人都搁着下手，你咔咔搁着干，人家老板呢。我凭嘛给你干活的？所以说，你们请是专家这些。那我们这一次改造工程挺大，为了能够加快这个改造进度呢，我们摄制组所有人都加入到这个改造队伍当中了。我是90多斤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好的。铺一层稻壳的话呢，鸡粪的话落在上面，它可以形成球，它吸收水分，鸡就不会直接的接触这个粪便。哦，肯定会大大的改观现在。哎，好了啊，哎，行，那咱们忙起来，忙起来啊！好。干燥的环境可以阻碍球虫的生存发育，切断或减少球虫传播的机会，也会大大降低因鸡吸入污浊的空气而产生的呼吸道疾病。用中药泡水给鸡喝，调理现在的鸡，连翘啊、柴胡啊、车前子可以有效的治疗球虫病。再有呢，用双黄连可以治疗呼吸道疾病。您看见贝壳粉？对，这个跟您的石粉对不一样。这个鸡吃了以后容易吸收。对，蛋壳呢出来以后也比较光滑。对对对，色泽也比较好。对对对，蛋壳还硬。这个好，这个对，一定要按照咱那个配方，能量饲料玉米加到62%。豆粕加到20%，麸皮加到5%，贝壳粉加到4%，预混合饲料加5%，鲜鱼虫加到12斤。改造终于接近尾声，那效果到底如何呢？
大叔，您看咱这个屋里边这个鸡粪清理干净了，稻壳也铺上了，咱这鸡架也搭上了，比原来强多了，现在好多了，是吧？您满意吗？满意，太满意了，特别满意是吧？特别满意了。咱一定要把鸡养好。对，一定要养好。为了这个目标，咱一起加油，一起加油，一起加油！哎，你们看看，我这刚捡的鸡蛋呢，鸡蛋这可多干净啊！一天呢，35、6斤吧，3个7、8个鸡蛋，鸡蛋也干净了，产量也上了。谢谢李老师们帮我，谢谢电视台的黄友梅他们，谢谢大伙儿。